从今天开始，接下来的30天，我们会挑战在森林里面生存一个月。这边进去可能再生多一个20分钟。我真的很不希望会遇到什么老虎、长毒之类这种东西。听歌，拜。可以。Go， 拜拜。OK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白羊。从今天开始，接下来的30天，我们会挑战在森林里面生存一个月。现在我们要坐这辆 Hilux， 然后就是进去在森林里面，然后要半个小时。这样你们就看呢、啊，会进到很山吧。这个挑战呢，会只有我一个人，还有我的 cameraman， 我们两个人进行。哇，很兴奋哎，我第一次拍这样东西，哎，你兴奋？啊，我懂，我是滚，滚出来。人生中第一次这个，我希望不是最后一次，真的是蛮危险的。哎，有那种感觉了，真的是有那种心脏刺激的感觉。坐在后面就有感觉了。然后这山坝里面再讲了一次，有山猪，有大象，有老虎，可是老虎是比较少啦。我觉得大象、山猪，就看这30天会不会有这个幸运呢，可以遇到啊。OK， 然后我穿住了这一身衣服哎，也从此不会再换了，因为是求生，冲凉也不会冲啊。找到有河水的话就去冲啊！这个挑战一个月嘛，如果中途我觉得我接受不到或者有危险，我就会马上暂停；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就会继续持续一个月，然后才会结束。OK， 我们已经进来了，河这边呢还不是很深，我们还需要更深。这边进去可能再深多一个20分钟，因为这边还不够深，还是可以看得到。啊，有市区的地方，我们要去到那种很深很深的三八洞里面才拍。这个绝对是我人生中挑战过最强的计划，也是最危险、最够力、最久的30级。我真的希望你们30天可以看完它，真的，因为我们是冒着生命危险来拍的嘞。哇，了哇塞，你这边进去就很深了，哇塞，凉掉了，哇哈哈，哎，哇，你这边晚上真的蛮危险的，我真的很不希望会遇到什么老虎、山猪之类这种东西，因为我真的越来越感觉到这边会有这种东西啊，因为太山巴了。哇，你们有机会哦，你们可以不用去野外挑战，像我这样挑战什么住一个月，你们进来就好了，然后进来绕一圈出去你都很爽啊，我跟你讲，今天晚上一定很爽。水的问题应该是可以解决，因为我看到很多那种小溪，不管还要多久才会到，我们已经走了差不多20多分钟的车程了，要到了，应该是多两分钟不到，我们现在就进到里面了。 OK，坐到我屁股都痛啊，坐这个车人都差点飞出去啊。要这样子来闪咧，现在是很深了啦，我已经看到我们等一下要住的地方了，要准备下车了，加上拿好咧，没有这个回头路了咧，这边拿，我觉得这边可以了啊，我觉得可以哦，这边差不多了。 OK，这边来，这边下来，我下这边喽。走，就下那边。哇，你是潇洒，我拿住这个点票。OK， 可以了。OK， 停车啊，拜。可以。拜。可以。拜。拜。停车。OK。哇，谢谢。哇老哎，我真的做梦没有想到。OK。所以，剪片到那边，我们俩就可以上车就回家了。这样哦，一人一包旅行开始哦。哎，我完全是没有头绪啊，真的。走啊，就是走啊。就是完全没有头绪，我现在真的不懂，我们要扎营在哪里、啊？就是应该要找一个那种有水的地方。看一下。OK， 我的电话就给你哦，然后我就不用啊。不用手哈。啊，我钱包我也没有带，我 IC 在那边。警察应该不会来这种地方啊。OK， 走，要小心耶。我真的不懂这边有什么东西哦。
想要红豆冰吗？你想要红豆冰现在？我现在找一个地方扎营先。哦，头整个也晕晕的感觉，今天出来太累哦，今天太早起了，然后饱受这种折磨。哼，哇，看到。不要被奥手，可是这可以来做那种屋顶。什么？蚂蚁现在？哇，就割到了。你别笑，你没脚步。你太快用到了，后面一点，后面一点。谁讲来这边挑战了、啊？谁放在这种地方啊？讲啊！最多只说一次，是草地吧？啊，我们走啊，找一下，等下找到影来给你们看啊。我的相机也是不耐拍这样的东西、啊，我们继续找先哦。走。哇，你看这边，一个这样的坑，我没想到这挑战这样累。我讲挑战三天出来噻。天啊！哎，这边也可以啊，哎，这里啊，这里。这样，我到那边，我决定了。现在最重的是这个呗。没有教学吗？教我学。教学搭帐篷啊？没有啊，我可以活着不错，还我教你们。很简单啊，你看我搭就好了，反正就是每个帐篷应该是有这只一只棍这样的东西 ，OK， 很高的。就把它弄直出来，它总共有三根，然后一根是短的，两根是长的。加红豆冰。OK， 好，两只棍都插好，然后就把压起来就给切了。OK， 太累了，我晚餐我不要起火，还有力起火啊！我在想喝红豆冰哦，我在渴要死。搭一个帐篷，第一天都是这样累的噻，我记得应该第一天都这样累的，应该接下来肯定不会这样累的，接下来一定不会了。我觉得会。够累哦！OK， 在这一步硫磺，现在已经要夜了，现在应该是要六点了哈。五点四十。啊，差不多要六点了，所以我们要快点弄完。等下因为暗了，就一盏灯都没有，就会很暗，就很难做东西了。刀。点。哦，一家，我好累啊！对啊，硫磺烧完了，所以我觉得我晚上我也不想煮一次啊，明天来生火啊，我太累了现在，而且天色暗了，跟你讲啊，播一轮哦，播一轮，今天动物不会来，今天动物不会来，不要生火，我绝对不要生火。今天这个就是第一天啊，然后在天色也要慢慢暗了，我们也是找好一个我们住的地方啊，你看周围是这样的地方 ，OK。我们今天就不起火，因为太累了。起火，我们之前在家我也是起过很多次，用那个打火石，然后我们这样起到吐血都起不到，所以我觉得体力留给明天。我找个拱，我可以这么用啊！我现在尿超级，你要用这个小啊？没办法、啊，我看录得到声音吗？有哦，没有很急哦，不可以乱小一束啊。啊，远点呢，臭哎！你晚上要出来小便呢？我不怕你拿，远点不用紧。你可以出来拿。我可以。你行。好了好了，这边够了，远了。我想回家，真的。我现在觉得怎么会有人可以养起人啊？我爸妈看到这影片会哭啊！我跟你讲。哇老哎！是如果在我们这身里面又要危险，或者是又有山猪。唯一一个来防身了，真的。喂，一般进去啊？啊，就是来防身用啊。我等下睡觉我就这样。看我们的家。第一天超辛苦啊，没想到也这样辛苦。时间过得又慢，你们听啊，很多鸟叫。我是真的整身都超肮脏啊，现在很热，是真的啊。妈的，他们跟我讲晚上这边会冷哦，会凉哦。你信哎？我想要喝红豆冰，我想要吹冷气房，我想要躺我家的床上面啊，森林里面听到各种各样的声音都有啊，我最少听到五种声音，有咦有无有咦咦有咦咦，哭的是你哦，我很怕你疯掉哎，我现在头很晕的。 OK， 晚上见啦，我休息一下，等一下晚上应该是很暗很暗的。诶，那个不是山猪叫吗？像哦。
不可以走远呢，等下我怕我们走不回帐篷那边。走得回。哎，如果他真的在附近啊，嗯，他那个叫声这样靠近啊，他在附近的话都遇到哎，我们走过去遇到了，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叫声。你模仿一次，模仿一次。从来没听过叫声、啊。很像在那边，你去看。晚上视力也不好，还是就算了，你去睡。拍不到，太暗了。就算了。等一下。我跟你们讲，我活到22岁，我第一次感觉这种压迫感。我现在热到爆啊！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只干热，我刚又听到那个山猪的声音。我又不确定是什么东西，我本来没有听到，我还好好的，一听到我整个人都不好掉。OK， 算了，我们就睡了啦，你们就看下一集了啦。OK， 我真的要睡觉了，我不可以了。OK， 所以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